橘子坑，我先想想。对啊，老郑来说两句话吧。老郑说两句。这个南澳盛产的橘子就是长这样子，这是橘子坑的橘子，满路都是哦。我告诉你哦，刚才小舅路上捡了两颗，等一下我们要再去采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要分享，谢谢各位。